然后咱说一下咱这款机器杀不死的功法方法。首先呢，就是把这个平台让它下降，落到50就可以。然后把前面的盖子打开。下降的意思呢，就是让那个圆盘呢离这个输送带，离开这个输送带。然后你看，圆盘每一个都有个快换头，一推它就下来了。然后看一下，就是打开这个卡子，把旧的刹不条拔出来，把新的装上去就行了。就是刹朝哪面，按原来给它归位就行了。就是圆盘呢，记住呢要一个个换啊，就是换完这一个装上去，再换另一个，因为每一个中款转都是不一样的，你拿下来就乱套了。看圆盘就这么换，然后呢就是后面也是圆盘这么换，然后就是后面的大轨看一下啊。你看转一下，光线不怎么好啊。这有个卡子，把卡子打开，有个皮圈拨下来，也是这个沙袋，你看是一抽一整条，也是沙朝哪面对哪面，把旧的拔出来，新的插进去就行了。这一条也是一样的方法，这个沙朝这面，也别搞错了。反正沙袋就这么换，就这么简单，圆盘拿下来换。这个在上面打开卡子，拔下皮圈来，拔出旧的来，插进新的去就行了。按原来什么样归位就行了，因为纱布条都给你裁剪好了。